吃饭呢，剩饭剩菜啊，剩饭剩菜。这个是什么？麻椒鸡，麻椒鸡。这个是走地鸡，丈母娘带来的走地鸡啊，真的香啊。这个是萝卜丝，肉圆子，肉圆子，这个厉害了。最后吃，因为太麻烦，素鸡，老朋友素鸡。真的 nice， 就是它，这个叫鳗，这个叫河鳗。我们尝尝河鳗，河鳗没有味道，没有烧进去，感觉嫩啊。看这个肉会抖的，啊是吧？嫩啊，不错不错。烧河鳗，烧鲑鱼，烧完以后红烧放在桌子上，要敲敲桌子。你看这个肉会抖吗？一敲这个肉，它会抖的，烧的完美。